右上，两个带头，左上，嗯，白球，啊，白球没事。是的，这个跟付出可能是有关系。哎，左塞，你看身体，啊，那个身法也出来了，对。嗯，这个不错，直接是解禁。七号，接到很薄边，好，这一杆。到做防守，奔这个方向来。对，解到做防守，来球沉底，但解的确实是很准。因为我们前面看了这个十三号，经常往里走，漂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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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而且这一分拿到之后，心气不一样。对，他这个对自己和对对方啊，突破这个心里的这个小的瓶颈期。好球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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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球！我们的这个比赛越来越是吧？看着全段都用在台球上，能进球其实已经不错了。台球是走的比较远，都很弱了，看跳球。好球，好球，好球！或者有一定意外的效果，就是调理。嗯，再或者放弃。哎呦，好球！这个球打得真的准。二号球低杆，是不是有一个左塞过来带一下的想法？嗯，漂亮！这杆球就是一半一半的收获。